我上次在那里放水的时候，听到那个里面好大的响声，里面觉得有大货，肯定有大鱼。叫我来搞那个，我过来个大钩给它放这回。哟，这个插旁边。哎呀，等会儿下午再来收。老大啊，你早上放的钩子有鱼不得？哟，你不说我差点忘记，我看有没得。你把那个给我搞下。啊，我把那。哎，这没有动静了。这绳子怎么卡那么长呢？钩子抽的。呀呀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，这动不动啊！钩子抽的嘛，这是钩子抽的。那是个什么玩意儿啊？搬半天，是鱼啊！有，是个甲鱼还是个鱼嘞？哎，装起来，用甲鱼这个裤裆把甲鱼肉腌一下。它能去除它的腥味。切点这个孜姜，开干，烧水，加入冷水下锅，葱，花点酒，撇掉上面的血沫，等会儿洗的时候好洗一点。焯完水倒出来，洗。西瓜烧油，先把葱姜蒜爆香，然后把甲鱼下锅炒，稍微把它多煸一下。这个甲鱼可以用猪油来炒，或者放点那个肉在里面也行。放点酱油、蚝油、花椒、干辣椒、农家豆瓣，继续把它煸香。少来一点高度酒，放一点点盐精啊，再来点胡椒粉，炒香了以后加水，盖上盖，煮40分钟，把我锅正常的鱼翅搞点进去。大火收拢汤汁，起锅。锅洗完。哦。搞半天什么东西啊？这是你那鱼翅，我啥鱼翅啊？找不到，反正是你那放哪里，我怕它坏了，我下层了。
可以炸了。鱼翅餐蛮好吃的，鱼翅。没吃过呀？你贵不贵？我还没吃过，别人给我送的。那肯定蛮贵。那我在笑。那你搞个鸡蛋，搞个去。你，这样炸鱼没腥味。那证明苦蛋他是去腥了。跟鱼翅是吧？差点糊合我感觉。起码还要搞半个小时，它才跟粉条一样。多吃点鱼翅。那么贵的东西。你这放时间长了，它肯定会坏。这把饭好上了，饭快半人了。所以我怕它坏蛋。天气凉快的蚊子都出来了，天气热它还没得蚊子，它怕太阳。还等一个月都没蚊子。啊，还有，只能你这上面的，要么就爆热，要么就爆嫩。那个猫现在胆子也大些了，敢往那边扑了。那野狗的还有那么大的价位的。你上面上次下雨的时候抛下来的，那青老子不会下雨吗？